出发。别人都把我唱歌叫地狱咆哮，只要一碗汤就能让你做一整天的白。哥布林只有通过伐木机才能互相理解。人人都是三才，又三又才又德艺。哥，海豹、海象、海狮，傻傻分不清。只要一问，他们有病，得治。碎炉猎手上去打一把。他们有病，得治。今晚吃海族。不吃海鲜。熊最让人头疼的事情就是，拆家。我的目标是星辰大海。
哎，伐木打架两开花。我的发际线彰显着我的实力。人人都是三才女，又三又才又多艺。他们都说我头铁，只有恶魔才能打败恶魔。巨龙的烈焰将为世界带来秩序。会为这个世界带来祸。有，世上只有一样东西比我的毒液更毒，那就是毒奶。
杀死一个疑似。勇满，出发！为朕铲屎吧。我只要一碗汤，就能让你勇满出发。熟悉的死亡气息，抱歉，我该洗澡了。我会为这个感受暗影魔王的力量吧。世界带来混乱。
人人都是三才女，又三又才又多余。他们有病，得治。毒液，明明可以骑龙作战，我为什么非得变成龙？骑上，为了骑士团的荣耀，守一切。神圣之光教会将会为大家带来希望。是。我最强骑手。
人都是三才女，又三又才又得意。看，矮人，哎，鸡肉味儿，嘎嘣脆。终有一天，终有一天，我会驱逐所有恶魔。他们都说我头铁。会享受他们的痛苦。上去打一把。他们都说我，他们都说我头铁。万物皆虚，万事皆什么来着？我觉得这里好像闹鬼。我是一头预言家。
见到你。我是一头鱼，人无常事，水无常形。你可以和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前提。上去打一把。我的毒味道很好，你要尝尝吗？享受他们的痛苦。只有一样东西比我的毒液更毒，那就是毒奶。错的不是我，是世界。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前提。世上只有一样东西比我的毒液更毒，那就是毒奶。见到你，
有意就是魔法。终有一天，终有一天。世上只有野兽。我爱植物，毒果叫沙藤，非常可爱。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前提。先知曾预言，我会中蛇毒而死。